3万年前，天道教主周青以立正道，成为太古以来唯一新晋圣人。忽有一日，诸圣消失，万界重归混沌。大道50，天延49，那遗留的一，遁往何方？我原以为我的人生会平凡的度过，直到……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！你是什么人？青丘，周青。灰狼，打雷了！尔等土鸡瓦狗。